如果用一块板换你们家一套房，你愿意吗？看过来，今天让你们这一期视频花钱都看不到，什么感觉呢？哇，妈呀，无法用言语去形容它了，真的。你们还记得当年火爆全网的《风雪月归人》吗？当时让雪花棉的粉丝一夜暴涨几千万。今天同样是木纳敞口的雪花棉，它整一个雪花棉全部飘落上去了，非常有意境感，超好看的。普通的木纳敞口要么出带有点雪花棉的，要么出带那全冰的，但是今天的木纳敞口它不一样，它出了一个奇迹，除了雪花棉全冰，它还带色，而且色是不失色，这一次出了话直接出了整个大自然的色系全部上去了。你看冰紫的，还有冰绿的，还有你看红翡，而且非常非常正的，虽然没有在镯位上，但是在镯心上也超好看，像不像一只锦鲤在上面游动，太美了，妈呀，你看这里像不像一朵牡丹花，唯有牡丹真国色，花开时节动京城，这样一条手镯戴上去是得有多幸福啊，非常非常开心了吧。整一个石头在缅甸的时候切下来，然后第一片在这里，剩下的全部都没有切了，被一个神秘人全部包走了，妈呀，太美了，我决定五条手镯选一条给我的粉丝安排，到底谁是他的有缘人哦，到时候我们评论区见吧。